介绍一下2个东京的单身公寓。其实呢，这个可以住2个人，比较小户，32平米。这个的特点是这个西小山车站正在前面，还不到1分钟就到这个。这个是全新房，5月份交屋，4月8号才能看里面，这叫新推出的，只有我们有情报，蛮稀有价值。离开车站这么近的很难找。还有这个地方，6800万到5900万，现在有7个公寓在卖啊，这个是它里面是这个样，新的。还有路线图来说，这是东京の町田は西小山是東急目黒線东急目黑线，目黑好这个谷歌的这个 office 的这个地方，很高科技的地方，只有3个站就到了，所以这个算是一个。还有第2个的话是山手线里面赶区，这个是还要好的地点。第2个房子呢，比较旧，地点超好，是1976年盖，所以这个是它的耐震标准是旧耐震，所以它的银行贷款有一点难度，不过它的地点非常好，还有价位只有3250万，蛮优惠的价钱，所以这个是我认为，如果你想在非常市中心买的话，这个是很好的。还有这个1跟2都是由 MIJ 公司班尼房管，他们有管理8到9年的经验，他们的这个房租的收费管理费的收费是5%，还有他们班尼收日本人的房租，还有自己赚汇钱到台湾的公司，还有在台湾国内的汇款费，你手上拿到这个房租收入，像这样子，所以我这个第1跟2由 MIJ 来房管是我自己觉得